原来高手临场看球从不用死盯直播，秘密全在数据归档上。大部分球迷总被瞬时盘面带偏，分析全凭一时观感。这套数据辅助体系自动汇总实时赛事，所有指数变动统一存档归类，依托庞大样本库，搭配临场射门、压迫数据多维核算，抓到赛场破局前兆就同步通知使用者，让你不会错过重要观赛窗口。摒弃片面主观判断，以真实赛事数据作为研判根基，新人少走弯路，资深球迷精进分析效率，就可以慢慢建立稳定的观赛方法论。